越受害越學會自衛，還望一朝可得勢。任何事憑着我一手一腳拼命為填位。要諷刺無謂對我廢，從未肯跪低，積怨的那位會將我貶到底，去理會亦無謂。萬大事要盡信命運，沉着開火不手震。任何事能做到不拖不欠，過活沒遺憾。撐過去無謂再放任流汗都認真，想到親